嗨，大家好，现在我们看一下时间，来看一下，0:28了，2:28了，大半夜了，大半夜还是要干它。这个准备把它切开，看一下我们现场的老铁。哎呀，大半夜的玩石头的人就是傻逼来的，大半夜的不回家陪老婆，哎，玩石头。好，不要说那么多，我们现在把它开了，看能不能单车变摩托。店员来了。把这个云车拿去。石头去哪了？回家。当当当当，大家看一下，赌石有风险啊，一块好好的石头切出来里面是什么鬼啊，一点玉的感觉都没有，肉颗粒感这么粗，裂这么多，打灯看一下，还是有点水头的，还是有点透明的，就是这个裂有点多，然后肉比较粗了，这个做东西出来应该不是很好看，抠柱子的料。